又是今天的主持人之一，今天的節目叫做船心運程，即是白劍雲。白劍雲哥哥再度出場，為大家唱《紫钗記》，他是飾演十郎的。青青呢就是馮青青飾演霍小玉的，熱烈的掌聲歡迎他兩位。這就是《紫钗記》的修訂版，就將《紫钗記》的精華呢就歸納在一起的，熱烈的掌聲歡迎兩位。Bye.
看不有缘能相会，情妙爱意早梦下。一个是张剑无家，一个是云英未嫁，拜个瑶字王母，为黑彩凤才耶呀，相望与国笑问，禁不住心埋怨。Thank you.
心永无坏，一直因心记
you
在雨中，心境啊沿路皆变空。小玉钗，小玉钗。既在爱海，便心之中。
十郎，眉关同床异梦，寂寞笑容因心藏。You're